指缝太宽，时光太瘦，一辈子原来真的很短。蓦然回首，惊觉岁月忽已晚。那些不忍放手的，念念不忘的，最终都定格成了风景。一些事情渐渐变得淡灭，你知道它存在过，但却已经忘记怎样的存在过。在不断的成长中，我们终是错过了一些季节，错过了一些事，错过了一些人。当明天变成了今天，成为了昨天，最后成为记忆里不再重要的某一天，我们突然发现，岁月总与沧桑相关，无常才是人生的常态。花开一季，人活一世，只有时光安然无恙。那些转错的弯，那些流下的泪水，那些滴下的汗水，不论好坏，终究成全了现在的自己。有些事注定成为故事，有些人注定成为故人。不必挂念，不必留恋，偶尔记起就好。